标题：夏朝少康中兴。大纲：简要介绍夏朝衰落的背景，描述夏朝少康的生平和特点，讲述少康如何发现问题并解决困境，描绘夏朝少康中兴的场景，引导人们思考领导者的责任与担当。完整作文：夏朝少康中兴。夏朝是中华文明的开端，但在其鼎盛时期后，逐渐陷入了衰落和困境之中。然而，在夏朝的黑暗时期，一位名叫少康的君主挺身而出，引领着夏朝走向了中兴之路。少康是一位聪明睿智、富有胆识的君主。他深知夏朝面临的种种困境，包括内部的纷争和外部的威胁。作为一位优秀的领导者，少康不仅勇于面对问题，更能够及时发现问题并采取有效措施加以解决。少康审时度势，清醒地认识到夏朝的弊病所在，并决心进行改革。他采取了一系列措施，整顿政府，减少官员的贪污腐败，修建水利工程，提高农业生产力，加强对外交往和国防建设。在他的领导下，夏朝逐渐走出了困境，重现了昔日的辉煌。夏朝少康中兴的场景是如此壮观和感人。人们看到了领导者的担当和智慧，也看到了一个国家的复兴和希望。少康的治理成就被后人传颂不已，成为了夏朝历史上一段重要的篇章。通过少康的故事，我们深刻领悟到了一个优秀领导者的责任和担当。在危机面前，勇于担当，敢于创新，是领导者的应有之义。少康的中兴故事激励着我们，让我们明白，只要有正确的方向和坚定的信念，就能够战胜一切困难，创造出美好的未来。